被董宇辉老师的采访整破防了。在回答为什么教书这么吸引你时，董老师说，多年前在西安上课，有个小女孩来听公开课，第二天来报名，从手帕里拿出了100、50、20、5毛还有毛钱，还是凑不够学费。董老师自己申请了员工5折优惠，然后掏了剩下的一半学费，跟她说是新东方免了她的学费。再后来开家长会才知道，孩子就靠奶奶生活费供着。从那以后，她再也没让孩子掏过学费。孩子后来考得很好，上了一本，逢年过节经常给她发消息。董老师说，你别给我发了，我只是你青春里陪伴你的人，你的人生还有很长，不要记住我，记住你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就行。董老师说，以后可能会找一个经济欠发达的地方去支教，回到熟悉的地方。直播间里几个老师转型的主播都是这么想的。